非常有品。又是起床气啊，艾丽！早上6:20，我们看完电影，准备睡觉了。今天太阳，阳光明媚，漂亮。可惜我要睡觉了。睡觉，早呀！一大早山姆订的急速达就送到家了，买了一点这个酸奶，这个是怕糖的杨果，这个是巴黎市的这个豆腐，有2个味道，有比较正式，还有这个蒜米，多吃点蛋黄，杀杀菌。还有2杯柠檬，充维生素。水里，还有这个澳洲牛肉卷，都是今天的东西啦。切好片的小黄瓜，用盐先腌制一下。今天要做黄瓜小菜。煎2个鸡蛋，这个蛋黄颜色很好看哦。今天的日式